五月天上海开唱性起火，火势窜起二层楼高。五月天刚结束北美巡演，立即飞往上海连开五场演唱会，今晚在虹口体育场举办首场，现场突然爆出火花。由现场粉丝拍的照片看起来，火势窜起二层楼高，据传是因为线路出现问题，所幸火势迅速得到控制，目前得知没有人员伤亡。五月天所属相信音乐表示，追光灯电源线接头松动产生火花，已经及时排除，演唱会未受影响，圆满结束，消防已经勘验完毕，感谢现场公安与消防维持演唱会安全，谢谢大家关心。据现场民众表示，是线路松动产生的火花，扑灭后产生烟尘，加上现场红色的灯光，因此看起来像大火，但其实没有想象中这么严重。之后上海四场演唱会不会受到影响，相信音乐表示照常举行。上海虹口公安分局表示，当时现场公安及消防立刻处置，演唱会照常进行，未造成人员伤亡。虹口警方已责成主办方及场地方落实改善措施，确保后续演出安全进行。张敬轩摩打手下肥牛挑机，型男谢霆锋反应戏。型男谢霆锋 Chef Nick 早前去左澳门同六位国际名厨参加米芝莲晚宴，期间 Chef Nick 及其大晒工价，炮制玫瑰泡芙及荔枝啫喱同玫瑰花瓣及香芹子面包条。当日 Chef Nick 以一身大帅哥造型现身，再加上一个招牌 choke 样，为显真功夫就已经率先行阵刺方。到整甜品时，曲九初尽力狂击朱古力，一双魔打手某停过令无少人啧称奇，过程更被拍成断片于网上疯传。魔打手打边炉影片一出，网民反应热烈，即营地黄秋生模仿 Chef Nick 看影子拍做个魔打手化妆版后，一家就连降两度，张敬轩亦加入挑机。那热曲 Instagram 上载同钟舒曼 Sherman 打边炉看影片，片中轩仔扎住两只筷子夹肥牛，之后更魔打手不停搅肥牛，而曲肩上看两个面，随住身体运动就细寒轰呀轰。搅完一轮后，轩仔就 choke 住了一个华丽转身，跟住就顺手将肩上开面抛埋落个过度。为拍片对此碗面，轩仔抵此留言：南亚人气组合钟舒曼真是生 X 工长狗反门旁车赶井特别献礼井深夜变炉之井十二道 UB 味井肥牛生面你吃莲井第一个公海铺开 post 井 chef 井星梦游轮井世界梦号井特别名介为做派的段也同我一起对左四碗生面开中书外同林心同井我有时反翻井 low cost cosplay 井我全程腰主条例忍笑井其实对面好多人帮手打灯井生面王井咩味井颠狗味井重油井风味井 Choconic Challenge 霆锋建议配埋乐斧王条片后，轩仔化精 Chef Nick 会鸟鸟猪，于是就 send 定条片必取缔备案先。轩仔再留言井生面王 2.0 话说我惊风师兄鸟鸟神神下都谢 send 条片B 取保定案件点之曲第一句问我点简无配乐好我就秒就即配各位狂有请将音量收起
警示地一定系列 Sherman 表情。警风味。警出框的 challenge。警下一位有请。真是是。原来轩仔剪奏一段乐曲做配乐，配埋曲个脚肥牛节奏，成件事真系灵异和感。网民表示致谢。笑死我了，配埋大龙凤音乐好正温碧霞引年轻粉丝捧场，觉得自己有活力。英皇艺人温碧霞 Iron 于深圳一间商场出席盛挺亮灯仪式并担任嘉宾。英皇集团旗下的英皇戏院亦将于明年2018年上半年度在这商场开幕。51岁的 Iron 现身现场时，获全场过千粉丝欢呼起哄。 Iron 最开心是在场除了男粉丝之外，大部分都是年轻女粉丝，其中还有不少只得几岁至十几岁的小朋友，令 Iron 相当开心。他说，见到很多年轻人同小朋友，觉得自己都年轻活力善。 Iron 发觉近年自己的粉丝群愈来愈阔阔及年轻化，他认真说，因为愈来愈多年轻粉丝突然觉得自己使命感加重，左要为年轻人做个好榜样，要做多善事，善事无一定要捐钱，可以帮助身边朋友家人或有需要的社会人是一系善事之一，众有意要更加努力工作，比年轻新一代知道凡事都要付出努力。